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玩乐学堂，我是晶晶姐姐。今天小米露要带着大家一起去清理她的小房间，我们看看她打扫的怎么样吧。哎呦，周末家里好脏啊！今天小米露就要把家里收拾得整整齐齐，动手开始洗衣服吧。先把衣服拿下来，再来打开洗衣机吧。第一件，先把裙子放进去，按下这个按钮。哦吼，衣服洗好了。哇，你们看，它变得好干净啊！再把第二件衣服放进去，再加一双小臭袜子。嘿，嘿，洗好了，快拿出来看看吧。哇，好白呀！哦，袜子也香香的。最后一件小裙子啦。洗好了，哦，变得蓬蓬的。我们快把它晾起来吧。今天天气太好了，我们把衣服晾到外面去。打开门，嘿，哇，晾衣架哎，我们就晾在这个上面吧。先把裙子挂起来。就放在这里吧。第二件挂这个小上衣，放在中间。最后把小裙子挂在这里。哎，别忘了我们的袜子还没有晾哦，用小夹子夹上吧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去把房间里面打扫干净吧。哦，你们看，米露在用吸尘器呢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看，这里有好多脏东西，不过收拾完，家里感觉干净多了呢。我得赶紧给 Poco 喂点狗粮，它还没吃饭呢。喏，快吃吧！汪汪！我们一起去看看衣服晾好了没有吧。汪汪汪！哦，我来摸摸干了没有。哇塞，全部都干啦！那我们一起去熨衣服吧。先来把小裙子熨好。哦，小心不要烫到手哦。哇，你们看，平整多了呢。再来熨这个上衣。嘿，嘿，嘿。熨完以后，衣服要记得叠整齐哦。哇，米露可真棒呢！小朋友们，你们如果也会自己叠衣服的话，记得留言告诉我哦。好啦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